我们现在进入这个对高鹗续书构写的全书悲剧性结局的这个构写，它功过得失这样的讨论。后世社会功不可没，这一点俞平伯先生晚年讲的是对的。我们见到的种种叙述当中，没有超得过高鹗。这后世社会有许多地方不如前八社会，这也是无用谓言的。但是后世社会当中也有许多段落，文学价值也很高。我们可以举一个例子，也就是对宝黛爱情的结局的一个描写，这一段词写得非常好，有蛮高的文学价值。我们知道这个大观园当中的种种的人物，其中一个人物两次起了重要作用，这个人叫傻大姐。傻大姐一笑死了一个人，就他捡到那个香囊是吧，上面有春宫图，他笑了，然后邢夫人就发动了一场这个抄检，然后尸体被抄出来了，然后尸体赶走了，赶走之后尸体实际上后来是死了，那个他的恋人呢也死了，两个人，那个恋人也是自杀，尸体自杀，然后恋人也自杀，这是傻大姐一笑死了人。现在呢，傻大姐一哭又要死人了。第96回，我们把书翻到1061页，1061页第二段，说那个黛玉这一天早饭之后，带着紫鹃到贾母这边来，一来是要请安，二来也是为自己散散闷。出了潇湘馆走了几步，忽然想起忘了手绢，就叫紫鹃回去续续，自己慢慢的走着等他。刚走过沁芳桥那边的山石背后，这就是当日他和宝玉一起葬花的地方，忽然听见一个人呜呜咽咽的在那里哭。黛玉刹住脚听，又听不出是谁的声音，也听不出哭这叨叨的是些什么话，他就走过去，看见了一个浓眉大眼的丫头在那里哭。黛玉未见他时还只以为是府里呢这些大丫头有什么说不出的心事，所以来这里发泄发泄，只即使见到这个丫头却又好笑了，心里想这种蠢货有什么情种呢，怎么会在这里哭呢，自然是那屋里做粗活的丫头受了大女子的气，细瞧了一瞧却不认得。而那丫头见黛玉来了，便也不敢再哭了，站起来拭着眼泪。然后黛玉笑着问道，你好好的为什么在这里伤心，那丫头听了这个话又流泪了。林姑娘你评评这个理，他们说话我又不知道，我就说错了一句话，我姐姐也不犯不着打我呀。黛玉听了不懂得她说的是什么，就问了，你姐姐是哪一个，那丫头说就是珍珠姐姐。黛玉听了才知道她是贾母屋里的。你叫什么呢，那丫头说我叫傻大姐儿。黛玉笑了一笑，你姐姐为什么打你，你又说出了怎样的话，那丫头说为什么呢，就是为我们宝二爷娶宝姑娘的事情。黛玉听到这一句话如同一个鸡雷，五雷轰顶一样，心头乱跳，略定了定神，便叫那个丫头，你跟我到这里来。那丫头跟着黛玉到了那个犄角儿，当初葬桃花的地方，那里僻静。黛玉问宝二爷娶宝姑娘，他为什么打你呢？傻大姐说，我们老太太和太太以及二奶奶商量了，
因为我们老爷要起身，说着就赶着要往姨太太商量，把宝姑娘娶了过来。头一钟给宝二爷冲洗，第二钟，因为宝二爷当时啊，就宝玉当时玉丢失了，成天的神思恍惚，痴痴傻傻的，这块玉丢了，一直没找回来，所以要为宝二爷冲洗。第二钟，说到这里，又瞅着黛玉笑，这傻大姐真是傻。他说：“赶着办了，还要给林姑娘说婆家呢。”黛玉听到这里已经听呆了。这丫头只管继续说：“我又不知道他们怎么商量的，不叫人吵了，怕宝姑娘听见了害臊。我白和宝二爷屋里的袭人说了一句：‘哎，咱们明儿更热闹了，又是宝姑娘，又是宝二奶奶，这可怎么叫呢？’”他就说了这句话。然后遇到了宝钗以后，该称她什么呢？是称她宝姐姐呢，还是宝二奶奶呢？说了这样一句话：“林姑娘，你说我这话害着珍珠姐姐什么了？她走过来打了我一个嘴巴，说我混话混说，不遵上头的话，就上头命令的，要严格保密嘛。他们现在要撵我出去。”我知道上头为什么不叫言语呢？你们又没告诉我就打我，说着又哭了起来。此时的黛玉心里竟是油儿酱儿糖儿醋儿倒在一处的，甜苦酸咸竟说不上什么滋味了。停了一会，颤巍巍地说道：“你别混说了，你再混说，叫人听见又要打你了，你去吧。”然后黛玉自己转身要回潇湘馆，那身子竟有千百斤重的，只两只脚却像踩着棉花一般早已软了，只得一步一步慢慢地走将来。走了半天还没到沁芳桥畔，原来脚下软了，走得慢，且又痴痴迷迷痴痴，信着脚从那边绕过来，更添了两件地的路。这时刚到沁芳桥畔，却又不知不觉地顺着堤往回来回里走起来。这时候紫鹃取了卷子，却不见黛玉，正在那里看，只见黛玉颜色雪白，脸上苍白，身子晃晃荡荡，眼睛也直直的，在那里东转西转。多年来的那个谜底竟现在揭开了，始终在黛玉心头的头等大事，就是她跟宝玉将来有没有未来，现在谜底揭开了。在这一刻，一个文学家该怎样描写？现在的电视剧的导演们到这时候只有一个手法，让他听到时一下昏过去了就结束了，是吧？那么高二怎么写？我们看下去。这从紫鹃眼中看到宝玉的形象，说他呢在那里东转西转，又见到一个丫头往前头走了，离得远也看不出是哪一个，那个丫头就是傻大姐了。紫鹃心中惊疑不定，只得赶过来轻轻地问姑娘：“怎么又回去了？是要往哪里去呢？”黛玉也只是模糊地听见，随口应道：“我问问宝玉去。”紫鹃听了摸不着头脑，只得搀着她到了贾母这边来。黛玉走到了贾母门口，心里微觉明晰，心里似乎清醒一些了，回头看见紫鹃搀着自己，便站住了：“你做什么来？”紫鹃陪笑说：“我找了卷子来了。”头里见姑娘在桥那边，我赶着去问，姑娘没理我，对吧？黛玉笑道：“我打量你来瞧宝二爷来了的，不然怎么往这里走呢？”紫鹃见她心里迷惑，便知道黛玉必是听见那丫头什么话了，唯有点头微笑而已，只是心里怕他见了宝玉
那一刻已经疯疯傻傻了，宝玉已经疯疯傻傻了，这一刻又这样的恍恍惚惚，一时说出些不大体统的话来，如何是好？心里虽然如此想，却也不敢违拗，只得搀着他进去。那黛玉却又奇怪了，这时候他不像先前那样软了，也不用紫鹃打帘子，自己掀起帘子走进去，却是寂然无声。因为贾母正在屋里歇中觉，丫头们也有脱华玩了去的，也有打盹了的，也有在那里伺候着老太太的，倒是些人听见了帘子响，从屋里出来一看，见是黛玉，便嚷道：“姑娘屋里坐吧。”黛玉笑着说：“宝儿也在家吗？”袭人不知底里，刚要答言，只见紫鹃在黛玉后面，在黛玉身后朝着她努嘴了，还指着黛玉，又摇摇手。袭人不解何意，也不敢说话。黛玉也不理会，自己走进房来，看见宝玉坐在那里，也不起来让座，只是瞅着嘻嘻的傻笑。宝玉在傻笑，黛玉自己坐下来，却也瞅着宝玉笑，两个人都笑起来，两个人也不问好，也不说话，也无推让，只管对着脸傻笑起来。袭人看见这番光景，心里没有了主意了，忽然听见黛玉说道：“宝玉，你为什么病了？”宝玉笑道：“我为林姑娘病了。”袭人、紫鹃两个人吓得面目改色，连忙用言语来差，因为怕被贾母听见了，是吧？宝玉这些了当说：“我为林姑娘病了。”哎，这两个却又不说话了，仍旧傻笑起来。因为看了这个样子，知道黛玉此时心中的迷惑，不解于宝玉，就悄悄地跟那个紫鹃说：“姑娘才好了，就身体刚才好起来。我叫秋文妹妹，同你搀回姑娘歇歇去吧。”他回头就跟这个秋文说：“你和紫鹃姐姐送林姑娘去吧，你可别混说话。”秋文笑着也不答言，也不言语，便来同着紫鹃搀起了黛玉。那黛玉也就站起来了，瞅着宝玉，只管笑，只管点头。紫鹃又催道：“姑娘回家去歇歇吧。”紫鹃说了个“回家”二字。黛玉说：“可不是，我这就是回去的时候了。”说着便回身笑着出来了，仍旧不用丫头们搀扶，自己却走得比往常飞快。紫鹃、秋文后面赶忙跟着走，黛玉出了贾母的院门，只管一直的走去。紫鹃连忙搀住：“姑娘往这么来。”黛玉仍然是笑着，随了往潇湘馆来，终于走到门口了。离门口不远，紫鹃说了一句：“阿弥陀佛，可到了家了。”这一句话没说完，只见黛玉身子往前一栽，哇的一声，一口血直吐了出来。就这一段描写。我现在依然能回忆起我第一次阅读《红楼梦》读到这一段的感受，因为小时候读《红楼梦》就紧紧抓住一条线，是吧？宝黛爱情，他们后来的结局是什么？现在老早知道结局了，是吧？当时第一次读不知道，读到这里，一种非常深刻的悲剧感。这一大段的描写确实有很高的文学价值。他来到宝玉房里了，两个人对笑起来，只说了那样一句对话：“宝玉，你为什么病了？”宝玉回答说：“为林姑娘病的。”然后再也不说话了，又彼此对笑起来，一直在傻笑。这种描写大有深意啊。终于紫鹃说：“该回家了。”
这句话一下子点醒了黛玉。是的，是快回，是到了回去的时候了。其实就是一语双关了，他知道自己结束了。那么一路走得比往常更飞快，哎，紫娟和秋文还在他后面追赶他，一直走到潇湘馆门口，紫娟说了那句话：“阿弥陀佛，总算到了家了。”这一句话一定触动他心情，所以一口血吐了出来。所以这个悲剧的力量没有减损，是吧？这个后世是会写到这一段。所以应该承认的是，高鹗叙述的功